京街头，新人拍婚纱照，看似浪漫的一幕，实际上却是冷到受不了。东京6日降到只剩1.2度，是入冬以来最低。穿着唯美无袖礼服的新娘，再冷也只能咬牙忍。从傍晚拍到夜幕低垂，在强风低温下冷到发抖，只能趁空档披上厚外套御寒。今あと30分。1時間。あれ？6時45までです。1時間もある。今の現実は知りたくなかったかもしれない。不想面对现实的还有这位男士。だいたいこの辺かけてますよ。1、2、3、4、5、6。60のアラームですか？60のアラーム。因为天气太冷，实在无法离开被窝，但闹钟设再多都形同虚设。一大早就是爬不起来。日本寒流来袭，各地气温溜滑梯，340个地点都测到入冬最低温，也频传雪灾事故。因大气极度不稳定，鸟取县惊见龙卷风，空中出现一大片黑压压的漩涡状云朵。立木县观光胜地日光市有车辆打滑翻覆，虽然已除雪，但路面都已结冰，驾驶更得小心。另外，在青森市有车辆打滑撞上路树，开车的大学生重伤送医。新泻县鱼沼市积雪64公分，也频传交通事故。下雪天诸多不便，但餐饮业者倒是生意兴隆。关东煮店外排起长长人龙，老板夹料的手没停过。おでん食べたくなりました。寒くて。小朋友也看着菜单霸气开点，寒冬中大人小孩都备着热腾腾关东煮腐乳，瞬间暖胃又暖心。3立新闻 K 韩报道。